这两天雨咋这么多呢？前两天下雨呢。你想你这冷的。下雨这盘儿往不都是一块大。忘记带了，最近应该去带了。只有一个鸡蛋是好啊，只有一个嘛，带了面粉。这时候倒奶油。我再往上塞。哎，你太会吃了。我是被冰山会吃了，要不做这种肉眼睛巧。就是，都太凉了，就吃香了。